上次给大家看的是人工脚踏式焊接电热膜，这次来看看全自动的设备是什么样的吧。欧式方桶配5557防打火功能保护模具，废料自动分离。新风冷却，一天可加工2到3千米材料，不停机持续工作。欧盟西仪认证，出口品质